草屯镇南开科技大学的 USR 计划长期协助国姓乡的休闲产业，本次也举办国姓好好玩斗争来国姓票券平台成立发表会，透过产官学三方的合作来提升国姓乡的休闲产业发展。透过这个国姓好好玩的票券平台，当然会把我们国姓的产业，还有包括我们的民宿，还有我们的餐厅，把我们国姓的好山好水，把我们国姓的善跟美，然后透过这个平台来介绍给我们的全国的朋友们。我们把它做包装啊，然后呢，这个媒合这个平台，然后让它先上架。我们希望说利用这个 USR 计划，把这个计划啊，把这个营运的这个效益做得更好。所以我们前面三个月会做试营运。所以我想这个对国姓乡是应该非常有帮助。参与计划的业者对于这样子的规划都有相当的期待，但也希望未来能够将住宿规划在内，让游客能够深度了解国姓乡。我家是做咖啡来讲，我们就是会做一个一整套的咖啡的体验流程。那我们主要是从采收的那个参观啊，或者是烘豆体验啊，或是到我们最后来冲咖啡啊，我们都有一系列的体验活动。看他们在推广一个住宿，国姓乡那个民宿也很多。然后其实我们现在民宿在推广就是深度之旅，所以是一个每一个地方一个生存的地方一定有它的文化，我们要走是一个深度之旅。只要你来了，我们带你到深度之旅，你会对你这边会比较有印象。透过学界专业的知识与新科技的网络通路，为国姓休闲产业行销，县议员蔡明轩相当肯定南开科技大学的用心。大学社会责任计划特地跟我们的国姓乡、我们的咖啡业者还有我们一些休闲旅游业者然后也做了一个平台，然后就是有提供票券的方式让大家可以来这边可以安心的旅游，然后可以好好的来更了解我们国姓乡。希望透过南开科技大学的 USR 计划，能够运用网络通路行销国姓在地的休闲产业，将人潮带进国姓，扩大国姓休闲产业的经济发展。试营运蹦开跑，来。记者刘永胜草屯采访报道。